各位长辈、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到了50岁这个人，生下半场，我们的身体就像一台开了几十年的老车，零件难，免会磨损。特别是我们的肾脏功能会开始自然的逐年下降。但最可怕的不是老化，而是您根本不知道自己的肾脏里正悄悄地在堆积像石头一样的晶体。很多患者来到诊间时都跟我说，医师，我平常也没感觉哪里痛啊。没错，肾结使最狡猾的地方就在这里。它在片大的时候往往是安安静静的，等到它真的卡住输尿管，引发那种像被刀割一样的剧痛，或者是让您发高烧，尿血必须紧急送医时，往往都已经对肾脏造成了伤害。如果您现在就关掉这支影片，很可能您还在每天重复某些错误的习惯，而这些习惯正慢慢让那些肾结石在您体内越长越大，像一颗不定时炸弹。今天我想要跟您分享5种大自然赐给我们的神奇食物，能帮助我们清理肾脏，特别是最后一种，很多人每天都在厨房把它当垃圾丢掉，却不知道它其实是保肾的宝贝。在开始之前，我想先问您一个简单的问题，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您就能第一时间收到我们最专业、最有温度的健康建议，让我们一起陪伴您健康优雅的老去。我想确认一下您是否有在专心听我分享，也想看看大家对健康的重视程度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或您也很关心自己的肾脏健康，请在下方的评论区帮我打个数字1。如果您觉得这些资讯对您还好，请打个0。您的每一个回音对我来说都是支持我继续分享下去的动力。我也会亲自去看大家的留言。现在让我们先了解一件很多人不知道的事，这关系到结石到底是怎么长出来的。为了让大家听得懂，我们把身体想象成一座繁忙的城市，您的血液就像是在路上跑的车子，而血管就是道路。那肾脏是什么呢？肾脏就像是这座城市的大型滤水厂，或是废弃物处理中心。每天血液带着营养和废物经过这里，肾脏要把干净的水流下来，把废物变成尿液排出去。想象一下，如果这条路上的车子载了太多的废物，像是过多的草酸或矿物质，而负责冲洗道路的尿液水流又太小、太浅可，这些废物的颗粒就会停留在工厂的角落，慢慢的，细小的晶体就会互相粘在一起，最后像滚雪球一样变成坚硬的石头。特别是超过50岁的朋友，大脑的可觉中枢会变得比较迟钝，这代表您明明身体缺水了，却不会感到口渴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不是突然得肾结石，而是因为多年来水分不够，废物堆积，慢慢累积出来的。我记得有一位住在台中大里的林秋月阿姨，今年67岁，是一位非常客气的老人家。她刚来找我的时候，一直抱怨这几个月腰部总是有点酸酸胀胀的感觉。她以为这只是老人家常见的骨头退化，还自己去买了很多贴布来贴，但情况一直没好转。我问她平常喝水的习惯，秋月阿姨跟我说，因为她怕半夜一直跑厕所睡不好，所以白天晚上都不敢喝太多水，加上她口味吃得比较重，平常最喜欢配腌制的小菜。结果检查报告一出来，她的肾脏里已经有一颗6公厘大的结石了。秋月阿姨这才惊讶地发现，原来身体不舒服不一定是骨头的问题。这个案例告诉我们，生病绝对不是一天造成的。您的肾脏其实早在几个月前就已经在发出求救讯号，
只是我们常把它当成普通的老化而忽略了。幸好它现在发现的还不算晚，还有机会透过饮食来改变。在教大家怎么吃之前，我一定要先指出3个长辈最容易犯的错误。第一个就是只在口渴的时候才喝水。正如我刚才说的，50岁后感觉会偏迟钝。当您感到口渴时，身体其实已经盐重脱水很久了，这时候肾脏里的杂质早就开始沉淀了。第二个错误是用汤、茶或含糖饮料来代替白开水。很多长辈喜欢喝热汤或是泡浓茶，甚至觉得喝果汁也是补水。但事实上，浓汤里的普林和饮料里的糖分反而会增加肾脏的负担，甚至让尿液变得更浓稠，更容易长石头。第3个最危险的就是乱听民间偏方。有些人听说喝什么奇奇怪怪的草药水可以化石，结果不但没效果，反而造成肾功能急性衰竭。我常对我的病人说，如果方法错了，再好的食物也可能没有帮助，甚至会变成毒药。大家一定要先避开这些雷区，后面的食疗才会有真正的效果。我们讲了这么多，其实保护肾脏最根本最重要的一环就是水。水就像是洗车的水枪，能把刚形成的碎石和沉淀物给冲刷掉。我建议大家喝水不要一次大口猛灌，那样水会直接变成尿排掉，肾脏来不及吸收。最好的方法是少量多次，把一天需要的水分平均分配到每个小时。您可以观察自己的尿液颜色，如果看起来像清澈的柠檬水，代表水分充足；如果颜色深得像乌龙茶，那就代表您喝太少了。我知道很多长辈担心半夜起来尿尿会摔倒，所以我建议大家白天可以多喝一点，等到晚上7点的时候就开始慢慢减少喝水量。请记住，水是所有健康的基础。我们后面要介绍的那些天然食物都只是辅助。如果底层的给水量不足，再厉害的食物也发挥不了作用。我们要介绍的第一种对肾脏有益的食物，就是大家家里常有的绿茶。绿茶里面含有一种很强的抗氧化剂，叫做儿茶素。科学研究发现，儿茶素可以改变尿液中晶体的形状，让它们变得比较不容易粘在一起，进而降低结石形成的几率。但是喝绿茶是有学问的，我建议大家用大约80度左右的热水来冲泡，不要用滚烫的开水，以免破坏了儿茶素。浸泡时间大约2分钟就够了。每天喝个2小杯，对身体非常有帮助。不过医师也要提醒，绿茶含有微量的咖啡因和草酸，所以千万不要把它当成开水整天狂喝。如果你有严重的睡眠障碍，或者是本身有贫血问题，需要补充铁质的朋友，就要稍微控制分量。对于大多数人来说，很多家庭每天喝的这杯绿茶，其实就是最简单、最省钱的肾脏保护。只是您可能以前都不知道它的好处。接下来这一个，可能很多朋友比较陌生，但在南美洲和许多传统医学中，它非常有名，叫做破石草。它的名字听起来就很厉害，顾名思义就是破碎石头的草。破石草的机制非常特别，它能够帮助放松输尿管的平滑肌，让那些细小的砂石比较容易排出来。同时，它也有利尿和减少结晶形成的特性。现在市面上有很多前造的破石草茶包可以参考，但是医师一定要强调安全。虽然它是天然的，但如果您目前正在怀孕，或者是正在服用糖尿病药物、高血压药物的朋友，在使用前一定要先咨询您的主治医师，因为破石草
可能会加强药物的效果，导致血糖或血压波动过大。对大多数健康的人来说，它是一个非常好的天然辅助工具，能帮您的肾脏打扫环境。第三种我要推荐的食物，是我们台湾也常常能见到的洛神花。洛神花那种红宝石般的颜色，来自于丰富的花青素。此外，它还含有丰富的有机酸，这些天然成分有助于调整尿液的酸碱值，特别是能帮助身体增加草酸的代谢与排出。草酸是构成最常见结石的主要成分，所以洛神花等于是在源头帮我们把关。我个人非常推荐大家可以泡洛神花茶来喝，温的或凉的都可以。但有一个重点，请一定要记住，洛神花本身非常酸，很多人为了口感会加大量的砂糖或蜂蜜，这就适得其反了。过多的糖分反而会伤害肾脏。我建议加一点点甜叶菊或是前萃原味饮用，享受那种天然的微酸。这是一款既好喝、视觉又美，还能帮您洗涤肾脏废物的天然饮品。如果您还没试过，下次去市场或中药房时，不妨带一点回家，给肾脏一点红色的守护力量。第四种食物是石榴。很多人吃石榴只吃里面红红、酸酸甜甜的小果肉，这当然很好，因为石榴含有强大的抗氧化多酚，能帮助肾脏碱少发炎、反阴病，减少尿液中晶体的产生。但今天我要告诉您一个隐藏版的秘密，那就是石榴皮。石榴皮里面的抗氧化成分其实比果肉还要高出许多。您可以将石榴皮洗干净后晒前用来煮水喝。石榴皮煮出来的水虽然带有一点点涩味，但对保护肾脏黏膜、防止结晶附着非常有帮助。您可以选择喝纯的石榴汁，或者尝试用石榴皮煮水。这对许多人来说，本来是吃完果肉就丢掉的垃圾，现在却变成了护肾的良方。这种废物利用的智慧，正是大自然给我们最好的礼物，让我们能用最自然的方式把肾脏里的负担给减轻。最后这一个秘密，真的是我最想分享给大家的。每次去菜市场看到摊贩在剥玉米，把那些长长的细细的玉米须全部丢掉，我都觉得好可惜。在中医里，玉米须被称为龙须，它具有非常温和且强大的利尿效果。玉米须茶可以增加尿量，但又不像化学利尿剂那样会让您的电解质失衡。它能像温和的扫帚一样，帮助您把肾脏里的那些小细沙、微小的结石慢慢地冲刷出来。它的味道喝起来有一股淡淡的玉米清香，非常顺口。您可以去买新鲜的玉米回来，自己把须剥下来洗净，不管是晒前后泡茶，还是直接跟玉米一起煮汤都可以。很多人每天随手丢掉的东西，其实是维持肾脏健康最天然、最廉价的保护神。从明天开始，看到玉米须千万别再把它当成垃圾了，它是大自然为我们准备好的护肾秘方。在大家准备这些食材之前，医师有3个原则要叮咛大家。第一，天然食物绝对不能取代正规药物。如果您现在已经在接受结石治疗，或者医师有开处方笺给您，请一定要照常服用。这些食疗是辅助性质。第二，不要贪多。有些长辈觉得绿茶好，就整天喝绿茶；觉得洛神花好，就只喝洛神花。最好的方式是轮流摄取，保持饮食多样化，这样营养才均衡。第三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
如果您本身有慢性肾脏病、心脏病，或是正在洗肾的朋友，因为您的水分和钾离子摄取需要严格限制，在尝试这些茶饮之前，一定要先询问您的主治医师。保护肾脏是为了让生活更美好，我们要用科学、理性的方式来进行食疗，才能达到最好的效果，而不是盲目的跟风。虽然食疗很有帮助，但我们也要懂得观察身体的极限。如果您的肾结石已经引发了以下几个指兆，请不要犹豫，立刻去医院看诊。第一是剧烈的腰痛或腹痛，那肿痛通常会延伸到大腿根部，让人坐立难安。第二是肉眼可见的尿血，这代表石头可能正在刮伤您的组织。第三是发烧或畏寒，这可能是结石合并感染了，这非常危险，不处理可能会引发败血症。第四是想尿却尿不出来，或者尿量突然变得极少，这代表结石可能完全堵塞了输尿管。在这些情况下，千万不要想着喝玉米须茶或洛神花茶来解决，那些是平时预防用的。当战争爆发时，我们需要专业的医师和医疗设备介入。请大家一定要爱惜自己的身体，不要强撑，这才是真正的健康管理。照顾好肾脏，其实就是在照顾您未来的尊严。我们都希望老了时候还能行动自如，不用频繁进出医院，能继续去公园散步，看孙子长大。肾脏健康了，您的人生色彩才会是明亮的。今天分享的这5种天然食物，都是希望能帮助大家在日常生活中用最轻松、最没有负担的方式来保养。希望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，也请您一定要把这些宝贵的资讯分享给您的父母、长辈，或者是身边的好友。让我们一起用智慧和爱守护全家人的肾脏健康。别忘了订阅频道，我们下次见。祝您身体健康、平安、快乐。